核动力航母建造、退役与潜在的巨大风险，建造与退役的惊人成本。建造一艘核动力航空母舰是极其复杂的工程，耗资巨大，通常需要数百甚至上千亿美元。这还不包括为其配备全套舰载机和武器系统的费用，总投入轻松突破1000亿美元大关。然而，即使是退役，这艘庞然大物依然是个吞金兽。企业号的拆解难题，以世界上首艘核动力航母企业号为例，其退役后的拆解工作耗时漫长且成本高昂，预计仅拆解费用就高达至少5亿美元。这与常规动力航母的处理方式截然不同。核动力航母为何不能击沉？常规动力航母如美国号可以直接击沉，沉入海底，对环境影响相对有限，但核动力航母绝不能如此处理。一旦沉没，其核反应堆可能造成严重的2次甚至3次污染，引发核泄漏灾难。拆解的复杂性与未来挑战，因此核动力航母退役后只能选择昂贵的拆解方式，特别是核反应堆的处理必须极其谨慎和专业。美国目前拥有11艘核动力航母，首批尼米兹级正逐步接近退役年限，这意味着未来将面临更多巨额的拆解费用。战时沉没的灾难性后果，更令人担忧的是，如果在未来的军事冲突中，核动力航母在近海或近岸区域被击沉，其携带的弹药和核燃料可能引发连锁反应，核泄漏将是大概率事件，对相关国家的海洋环境和安全造成难以估量的灾难性影响。发展与风险并存，尽管核动力航母在平时具有诸多优势，但在战时，其潜在的核风险对被波及区域构成的威胁不亚于航母本身。发展核动力舰艇似乎是趋势所需，但这背后隐藏的核安全风险，尤其是在冲突背景下，是各国必须正视和警惕的严峻挑战。